这里是路易斯湖。这个湖完全是由它后面的雪山的雪水融化而形成的。在这个湖的周边都是不是很远，几十公里的地方，还有好几个湖，也都非常的美。多年来山上的一些树木倒了以后都落到湖里面，所以湖边上堆积的全是死去的树木。附近一个村庄，房子颜色都特别好，这个村庄一直延续很远。路易斯湖的周边都是雪山，现在是雪最少的季节，我觉得这个季节比较好看。如果是完全是冬天的话，全是白的了，就看不出哪个是雪，哪个是山了。我们驾车开到离它比较近的一处滑雪场，也是雪山聚集的地方。乘缆车到滑雪场最高的地方，高山上，就可以看到路易斯湖，主要是它湖后面的雪山都看得非常清楚。这个就是雪山跟底下它的那个路易斯湖的全景。这个季节滑雪场的山上没有雪，都是黄色的草和红色的花。滑雪场的山下都是木头建造的，为滑雪场服务的房子，有吃饭的地方，也有玩的地方，也有休息的地方。路易斯湖是加拿大一个比较有名的旅游的地方。除了滑雪场以外，加拿大很少有缆车的地方。这里除了有缆车，还有专门为了运送滑雪的人的小4轮小车。山下的木房子都是服务的设施，形象都差不多，非常好看，都是木制造的，而且颜色也很类似。
在这个地方可以休息，可以吃饭，也可以停车，还可以拍照玩，都随便，并不要钱。沿着落基山脉的公路，可以一直向北，我们继续走。公路的两边有山，还有河流，还有连续不断有很多湖泊。加拿大狗熊特别多，黑熊，不过我们看到的都是木头雕刻的。好多的老爷车还可以跑，我们在路上有的时候就能看到这样的老爷车。出来以前，我们预定了几处度假村，这是第一处比较大的度假村。这个度假村比较大，住房的档次也比较高。楼上是卧室，楼下呢有客厅，厨房很大，厨房比我们的家还大。你想做什么饭吃，可以到附近有超市，到那儿去买，买了回来以后可以在厨房里自己来做。在这儿我学着打高尔夫球，因为我不会打，所以球有的时候没打着，把那个草坪都给打得一个坑一个坑的。可以从超市买那种食品的半成品或者是蔬菜，回来以后呢，我们慢慢的自己做。这个地方的农村挺有意思，都没有院墙，一家一户的都没有院墙，但是在他们的自己的房子前面摆了好多那些小的装饰品、小的玩意儿，也不知道是给小孩玩的呢，还是大人们感觉好看才摆的。而且这些东西吧，也没有人看管，也没有人破坏，你看都非常好看，包括这个花盆儿，是吧？它都坐在地上的，这是2个木头的马。这个季节蒲公英花已经开完了，现在就是光剩了蒲公英的那个小毛毛了。这里在草坪上打高尔夫球是不收费的，不用花钱，因为我们自己带了杆，带了好多球，所以我们自己玩自己的。如果你要是租他的杆，租他的车，用他的球，就得要收费了。住在这个度假村，每天我们开车到周边几十公里、100公里以内的地方，有很多的风景区去玩。
主要还是湖泊比较多，森林比较多，所以玩的地方基本上都是这一类的风光。这是什么样的野果子？能不能吃？不知道，不认识。加拿大有很多的野温泉，收费的温泉也有，但是没有意思。我们倒特别喜欢开车到深山里面找那些野温泉，当地人也一样，他们也都是开车到这个很远的地方的野温泉去泡澡，很有意思。而且这个地方来的人也挺多的，它那个温泉是从山上流下来的热水，经过一个一个的人工简单堆积的石头圈里面就有热水，随着这个高度的降低，水温就逐渐降低，一直到山最下面的那条河流里头，那些热水都流到河流里流走了。这是人们家里养的一种叫驼羊的，跟羊差不多，脖子又比较长，又像骆驼。这是离我们住处比较近的一个塔林地貌，这一带好像都是塔林型的地貌。在湖边玩水，还有好多的野鸭子也跟我们旁边一起玩。这些野鸭子也不怕人，他们想找点吃的就紧追着人来了。又发现了好多各种各样的野果子，有白的，有红色的，大小就跟中国的山里红有点相仿。这是路边一个村庄私人开的博物馆，在加拿大私人开的博物馆非常多，但是这家的博物馆主要展出的都是一些木头、木雕、木制品，挺有意思的。这个博物馆你想买它也卖，也就是说它可以又展示又出售。因为我们行李多没法带，所以说就没法买，可是我特别喜欢。在加拿大骑自行车没有一个不戴头盔的，包括2、3岁、3、4岁刚刚学车的小孩儿。这是一个古镇里头吃饭吃东西的地方，你也可以在这休息，也可以在这吃东西。这是贯穿加拿大东西部的一条大通道，这是通道的一个景点儿，纪念这个通道建成的一个纪念点儿。
这是路边卖这个瓜果梨桃的这些东西的地方。有些个瓜果样子长得非常好看，色彩特别丰富，我们真想把它带回中国来。天空中有一个酒瓶子的这个形象，这是一个加拿大这边的一个盆地的水果产地。这个地方也产葡萄，所以它的葡萄酒特别有名。我们在这个地方可以买葡萄酒，也可以品尝葡萄酒。我们买了葡萄酒，也在这儿外面找了一个地方坐下来品尝他们这儿免费的葡萄酒。这种葡萄酒庄就是生产葡萄酒的这个工厂吧，有很多家，这是其中之一家。它那个院子非常宽阔，而且呢，摆设、桌子还有古代留下来的一些个东西都特别多，挺好看的，也是算是一个旅游景点吧。他们这儿的葡萄也挺好，好像大部分都是像中国的紫霞珠这一类的，还没发现他那儿有绿色的葡萄。我们又住进了另外一家度假村，在这儿住几天。这个地方也挺好玩的，是自助性比较强的一种。厨房也很大，但是它是厨房是公用的了，不是我们上一次住的是一家一个。这个厨房非常大，可以5、6、7、8家在这儿做饭都放得开。而且呢，吃饭的地方的桌子完了，大家都自己把它擦干净了才走。那个盘子碗碟子就都可以放到洗碗机里头自动洗完。而且这个地方呢还可以下象棋，因为狗熊比较多，狗熊形象的这种标志啊，一些个艺术品也特别多。我们很幸运来到加拿大这一带的一个很古老的村子，现在这个村子已经不住人了，他把所有的房屋、他原来的设施，包括那些个农具都保存起来作为展品，每年展出一次，在这儿举行一次活动。我们事先并不知道，但是我们赶上了，我们就在这玩了一天，叫人很有意思的感觉，非常有意思的。这里还有小火车，这个是他们的养马的地方，这里的马很有意思，那个马蹄子非常大，那个马蹄子可能直径有20公分那么大，大马掌。那个房子都是古代他们留下来的原木头这种方式建起来的，就像西藏的房子。这是一个展示他的木雕刻的一个人，他带了他的家伙、他的工具，在这儿做这个雕刻给那个游人看。很多的游人都在跟他聊天，我们也跟他聊天。
他刻的东西挺好看。这个小和尚不是拿了他那个刻的那个面具套在头上，就像是一个展览会，有各种各样的服务，还有各处来的游人。这是人家给小孩脸上画鬼脸的，画的挺好，挺怪的。这个是他们展示他自己家里头怎么织毛衣，怎么纺毛线，都是一些古代的一些个方法，不是现代的东西。这是卖东西的，这里来的人有买的，有卖的，也有在这儿服务和展示他们一些特色的东西的。就连在这里服务的卖东西的脸上也都画的红红绿绿的鬼脸儿。这个小孩买了一个棉花糖，粉色的棉花糖，在吃棉花糖呢。这旁边一个小孩让人画完鬼脸以后，冲着我张开大嘴。这几个小孩也都是刚画完鬼脸的，或者正在画鬼脸了。他正在给这个小孩画鬼脸呢。1年1次的这种展会上，还开动了古老的火车，都是蒸汽机火车，冒着烟，喷着热气，都可以让来的游客坐。我们也坐了这个火车，在火车上，车厢里头有敞篷车厢，还有顶棚的车厢，有好多各地方来的人都在坐这个车。这个车上也有坐的小孩抹了鬼脸的。你看，这个火车正在冒着蒸汽往前慢慢的开动，这一圈大概有10公里左右转一圈。这是售票的，他在买票，5块钱一张票。火车开了一圈，还回到原来的车站。沿途都是走在森林里面，还有好多的野生动物就在火车的边上。他们并不害怕火车，我们能看见它，它也能看见我们的火车。你看，火车在冒着白烟呢。有4位老太太，她们都是不是当地的，都是很远的地方，在村镇里头开博物馆的。我们跟他们说了说，感觉挺有兴趣。我们下了车以后，就在火车头前面，大家合了影。这几个老太太年纪都在70岁以上。我喜欢这个大马蹄子，非常高大的马。这个马蹄子真大，他们在跟羊一起吃草的。正在给这个小孩画鬼脸呢。我们和这次展会的那个工作人员合了影。我们坐的火车上也坐着鬼脸小孩。火车转了一大圈，逐渐的就回到原来的位置了。
这是在一个淘金的小镇子上，小孩们也在这儿学习的淘金呢。你看他们一个一个的拿着那个盆儿在水里面淘金。这个镇子算是一个古老的镇子了。这里今天因为是展出，所以说原来的老的住户都回来，把他们的房门打开，可以让游客让我们来参观。这就是小何跟一个当地原来住在这儿的人合影呢。这是一个远处来的一个小路。准备回去以前，我们住在一个很漂亮的湖泊，叫总统湖。住在这个湖边的一家私人的非常高级的别墅里。我们晚上到这儿来以后找不到电，我们跟他一说就让我们住了。这个厨房就得有20米，那个客厅还有他那饭厅都非常的大，特别是阳台。你看现在我们看到的马上就是阳台了。这个阳台就对着湖，是看湖景非常好。阳台我们可以在这儿吃饭，可以在这儿休息。你看下面就是我们在它这个阳台上吃早点的。我们在这儿吃了早点。回去的路上经过那个盆地，就是果园盆地。这一片盆地面积非常大，都是种果树的。这儿是苹果的果园，这儿的种苹果的主要都是印度人，种苹果的跟收苹果的都是印度人。我们在这儿得到允许，可以随便吃苹果，叫我们用力吃，使劲吃。吃够了以后能拿多少就拿多少，不收我们的钱。这苹果确实挺好吃的。果园附近是一个小镇子，可能跟这个果园种植果树有直接的关系。这小镇子还有集市，跟中国的集市不一样，非常整齐，每一家都是一样的那个布棚子。在这儿呢，有一些老太太她们出来不拿拐棍儿，是推着一个4个轮的小车，累了就可以坐到车子上休息。许多年龄非常高的老人都是骑着电动4轮的小车，在这个小镇里头走。这个小车到处都能看见，好像很普遍。回这个温哥华的途中，还经过好多比较集中的卖水果的地方，而且他们在附近先设了大标志，告诉你这里卖水果。这是收苹果的印度人，他们是专门来做收苹果的工作的，他们身上背的那个大布袋子就是装苹果的。这个拖拉机上面这个人就是印度的苹果园的老板。在这个卖水果比较集中的地方，我们还可以买到其他的水果，各种各样的都有。但是现在收获的主要还是苹果，另外就是这个瓜的种类多得不得了，让你看不过来那么多。有些瓜长的样子也很奇怪，所以说我们挺喜欢，就买了一些个怪样子的瓜，把它带回中国来，那个种子是不是可以种不知道。好了，我们可以回温哥华了。